中山国小传出好消息，躲避球队获得中华民国躲避球协会的推荐，参加2020丰泰文教杯的躲避球比赛，获得了耀星奖星云组男童的冠军，抱回了30,000元的奖金。借着球赛和全台20个国小球队来较劲，每一场球赛都可以修正球技的机会，对选手来说都是最好的学习以及最大的肯定。而东山乡公所还有代表会也一同来到学校祝贺。东山国小发展躲避球运动，过去在县赛中曾创下蝉联13次的冠军纪录，去年更拿下全国锦标赛男童组冠军，今年也获得了亚军，有了亮眼的成绩，当然还要继续维持。球队在12月初参加由丰泰文教基金会所举办的躲避球大赛，在云星组国小男童组中打败全台20支精英队伍，获得冠军，也抱回30,000元奖。我们做什么东西的态度其实决定一切，后续你的品性、你的学习真的会受到影响。那校长在这边看到你们从学习、争取荣誉，甚至扎扎实实的在练习的过程中，我觉得你们都做到了。我最喜欢碰到的小朋友就是我们躲避球队的小朋友，非常有礼貌，做事情态度非常认真。那其实你们出去的时候，身为东山乡的一份子，甚至身为东山国小的一份子，我觉得非常的光荣。教练和选手利用每天早自习和午休时间练习，更牺牲假日集训，奠定基础功夫，能在全国赛中胜利，相当值得庆贺。东山乡公所与代表会一同前往学校祝贺，分享学生这份喜悦。我想说，真的是不简单哦。那你们的这个整个成绩，我想是相当不在话下，相当优秀。那我想每位同学未来只要把任何竞赛把得奖都当成习惯，我想未来这都是我们东山国小的一个荣誉。那这就是整个团队的荣耀，所以每个人都很有光荣感，所以我们因为你们的优秀，所以我们觉得很骄傲。顺利这边也有帮忙工找一个基金会来挹注我们的那个躲避球队，每年都有一个30,000块的基金来挹注我们到躲避球队这一块。因为我看到你们在比赛因为你那里坐车啦，还吃饭大其实说真的是经费是蛮庞大的。今年受到武汉肺炎疫情影响，许多赛事都停摆，但是教练和选手仍然不松懈，勤加练习，稳健前进。而且球员们克服体型较小的劣势，成功防守获得佳绩，延续学长的优秀传统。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采访报道。